口坐着等一会儿，到了时间验了票，我们就可以上飞机了。上去之后，我们按照自己的座位坐好，把随身携带的行李放在头顶上方的行李架，然后扣好安全带，把手机调到飞行模式。一般在起飞20分钟之后，我们就可以使用洗手间了。但是飞机上怎么上洗手间呢？其实就是开门、关锁、冲水。就是按这里这个蓝色的按钮冲水就可以了，一定要记得人站起来再冲哦，要不然那个吸力容易给你的屁股吸住。飞行过程中呢，有什么需求就可以按呼唤铃，呼叫乘务员，饿了渴了要毛毯都可以。到达目的后，等飞机平稳了，就可以解开安全带，带上自己的行李去想去的地方啦。我要下飞机了，你学会了吗？